个人的身边都会有所谓的我们会说指导灵嘛，或是家里有拜拜，你会有你们家里的神明会守护你，会保护你，或是我们因为我们有学习它，我们跟源头能量都连接得非常好，所以你会得到这样子的提示。你知道前几天我儿子急性荨麻疹，他第一次长荨麻疹，他真的痒到受不了，我就带他去急诊打针。它其实是很简单处理的事情，它就是只要打一个止痒针就好了。然后因为毕竟在急诊，所以打了针了以后，我们要观察30分钟。我就记得我们进去的时候，我自己也没有特别感觉，出来的时候我有觉得凉凉的。然后结果要上车的那一刻，我儿子就问我说：“妈妈，你刚刚有没有看到哪一个地方有一个小朋友在那里玩？”然后我就想说没有啊，我没看到啊。我就跟他说 OK 有哦，我就还是有回应他这样，不要让他觉得说他看到什么特别不一样的东西。然后那个时候我就开始，我有一个警铃在响了，我就想要扫描一下他的能量场，我就去扫描我孩子的能量场，扫描到了以后就帮他能量场做一下修复啊，该送的送啊，然后该修复的修复这样子，然后设一下防护罩，然后就 OK 没事。我必须再讲一下。发生在别人身上的都是故事，对，但当它发生在你自己身上，都是事故了。你这样讲，我又想到了一个故事，这个我没有讲，我绝对没有讲过。我记得我还没有生小孩之前，我跟我的姐妹去某一个很有名的餐厅吃饭，然后那个餐厅附近就刚好有一个立体的停车场，然后我的那个姐妹就停了那个停车场，当天就开心的吃饭聚会完了以后就各自回家了嘛。就各自回家的时候，我的朋友就跟我说，他那一天有了一个他很难忘的经历。然后我说发生什么事情？因为通常又会这样讲，就是又有故事咯。对，好，我就说怎么了？他说，你知道我那一天回家的时候，我女儿在车上跟我讲了一句话，让我很害怕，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回答她。我说什么？他说我在开车的时候，因为他孩子很小嘛，要绑安全带。他在帮他女儿绑安全带的那一瞬间，他女儿居然跟他说：“妈妈，有人要上我们的车可是他妈妈四处看都没有人然后他妈妈然后我朋友就反应很快，他说：“没有啊，我们家车子满了。”然后他女儿说：“旁边不是还有一个位置吗？可以顺便让他搭顺风车回家啊。”妈妈就说：“没有，我们家的车只有我们可以上来，其他人都不可以上来而且已经满了。这个位置不能给任何人坐，不能给其他人坐。”然后他就也上车，然后就开车回家。他说他开车回家那一路都超害怕的，然后他都不知道该怎么办，而且他也不知道到底有没有在他车上。而且他就是开出去那个停车场，那个他女儿还说，他还在问妈妈，我们可不可以载他？看起来很可怜。对，然后妈妈一样拒绝他，不行，我们不能载别人，这个家里的车呢，就是只能载自己家的人，他不是我们家的人，所以不可以。好，就一直拒绝。然后他女儿又一直在问，然后就已经问到快要到家了。我的朋友就觉得说不行，这样子是不是会被他知道家里在哪里？这样好像有点可怕。他又特地在家外面又多绕了2-3圈，然后他女儿没有再提起这件事情了，以后他才敢开车回家。然后隔天就马上带他女儿去收金了。然后收金的师傅就说：“嘿啦乌啦，爱羞羞的啦。”只是他的那个故事真的会让我印象很深刻。我那个时候就会想说，如果是我以后生了孩子，然后我遇到这种状况，我可能也不知道该怎么办，所以我才后来呢就会自己去想说，我要去学习一些，我想要找到一个可以真正让我保护我自己的方式，我就不会有机会觉得害怕。以后要不然就是想办法堵住你自己小孩子的嘴啦，就是说不要讲一些我们没看过的人这样子。对。那